中央社记者谢金文台北26日电，古堡加商高二投手王彦成高中首度扛关键战先发投出代表作，今天黑豹旗四强赛对新大富农先发六二局好投，率队以2-0晋级。总教练周宗智称赞他成长多，今天表现100分。古堡王彦成今天对新大富农先发投六二局仅被敲出3支安打，投出5次三振，有效压制对手打线，直到7局两人出局后被换下场。周宗智满意王彦成表现，他从1年级开始就是我们极力培养的先发投手，今天7局没有投完被换下场，周宗智对他表现很满意，我上场跟他说他今天表现100分，过去王彦成续航力没有这么理想，这次比赛明显看到他的成长，先前缺少大赛时投关键比赛经验，今天投出代表作，相信也能让他更成长。王彦成表示，今天比赛状况不错，觉得自己临场反应和心态都有成长。高中第一次扛关键晋级战，压力很大，但上场就想办法慢慢适应，想着不要失分。让打线放心做攻击，成功率队拿下关键胜利106万1126。